别愣着了，来吧，喝口茶吧。就算是祝贺雷旭、陈元昭雪重新归队，啊！给院里添麻烦了。雷旭啊，你虽然来院里时间不长，但是也算是个老同志了。说是添麻烦，那这话就有点见外了。不过有一个人你得好好的感谢他。你这突然出了事儿，子瑜直接顶上去了。院里的领导没少夸他。必须感谢，也谢谢陈姐。好在这次是有惊无险，不然的话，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向省院的领导交代。是我自己不谨慎，我下回多注意。不只是你，我们都应该吸取教训。所以你就先好好休息2周，也调整一下心情，让子瑜啊继续负责吧。因为之前有些不良的媒体的报道，说雷旭可是有污点的检察官，现在又处在一个舆论的漩涡中心，有多少人盯着他，盯着院里啊？陈姐，我倒是觉得雷主任没有必要避这个嫌。你想想看，有了前面这些事情，想洗清白不容易啊，是不是雷旭啊？您说的对，我服从院里安排。可以开始了。那天咱们就是从海边分别，让雷叔叔送我回的家。我在家门口就听到了争吵声。我失去了我这辈子唯一一次发财的机会。命里就没有，不用强求。别说那些没用的。九九呢？又打游戏去了？我挣多少钱够他败的吗？你等他回来了，看我不打死他！孩子跟你要钱了吗？他现在花的都是自己挣的。都是你惯的！啊！打死！打死！别打了！打死！妈，你没事吧？你怎么又打我妈？别找打啊！这个家还轮不到你说话。你爸他又喝多了，先出去躲躲啊！妈，你还能站起来吗？你整天除了喝酒打人，你还会干什么？这么跟你爹说话吗？你整天有点正事儿吗？啊！跟着那个江小杰屁股后边干什么？有点出息吗？我看你啊，迟早进去吃牢饭。你说什么？胡说！江江，干什么呀摔我杯子！老子还没指望你养我吃饭呢。小林，看看，长大了啊，长出息了，能给你出头了。你是不是想连你老子都要打啊？老子养了你个白眼狼！干嘛呀？撞！使劲撞！哪儿疼？我问你哪儿疼？哪儿疼我继续打。丧门星啊！不是因为你，老子至于在这儿，我他妈打死你！哎！江江，快走，快走！没事。我打死你个臭小子！
又该打你了。你不走了，你怎么办？我没事，你先出去躲一躲，快走吧，走走。那后来呢？后来我就去了电竞酒店。你刚才说那天推倒周龙的不是你妈妈，是你。是我，我推的我爸，跟我妈没关系。那你知不知道离开家之后家里面都发生了什么事？你妈妈最后一次联系你是什么时候？是在12号的早上，然后她给我发了一条微信，让我照顾好自己。我那时候不知道家里出了大事，也没注意看，然后就以为是那种普通的叮嘱。好了，周强，今天的问话结束了，辛苦了，米老师。咱们走吧。其实我早就想离开这个家了，但是我不能丢下我的妈妈。案发现场发现3个人的痕迹，但是我们首先要确认第3个人是周乔。电竞酒店的监控显示，周乔进入电竞酒店的时间为23点12分，从他家到电竞酒店大约是15分钟的路程。那也就是说，周乔在22点57分离开家，雷主任是几点钟把他送回家的？雷主任说，他把周乔送到小区门口是22点50分，看着他进去的。从小区门口到他家大约是1-2分钟。也就是说，周乔在家停留了5分钟，但通话记录显示，乔丽没有给周乔打过电话。所以乔丽在刻意隐瞒周乔在家的事实，是这个逻辑，有进步。我可不轻夸啊，杜姐。现在谁还用这个？早就淘汰了呀。那您看看，怎么能把它修一下？修没问题，但配件没处买呀。想想办法呗。我跑了好几家了，都说那您这个手艺就没有修不好的电器。您名声都在外边了，您帮帮忙，想想办法，因为这东西对我特别重要。你这么说，我只能试试了。好啊。周龙的身上一共有4处伤，都集中在头部，其中3处是在头面部，包括了2处抓痕和1处钝击伤。
伤口的形状和这个烟灰缸的形状吻合，后脑部与这个桌子一角的伤口形状基本吻合。法医鉴定出来了吗？尸检结果显示，周龙是死于外伤引起的颅内出血，是他的后脑部撞击了这个桌子的边缘造成的。那这个乔丽还有周乔说的是2个版本，他们都说是自己推的周龙。技术队的勘查结果现在显示是有3个人的痕迹的。那乔丽确实有说谎的可能。没错，但是现在他的身体情况暂时不适合讯问，我们尽快加强外围工作。根据周乔的指认，在他离开的时候，周龙正准备用这把椅子对他实行家暴。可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周乔离开家以后，到周龙死亡这段时间究竟发生了什么？于队，周龙真正死亡原因，除了法医鉴定的结果之外，我们还有没有其他方向的推论？我们在进行技术勘查。小刘打电话过来，让咱们带着周乔快点去医院，说乔丽的状况不是特别好。那你赶紧带周乔过去，我去分析笔录。医生，我妈妈怎么又昏迷了？我上次就说过了，介入栓刺手术只是止住血，病人的肝功能已经出现衰竭，现在情况比较危险。那现在的这种情况有什么办法挽救吗？除非做肝脏移植手术，并且越快越好，否则恐怕撑不了几天。那这个费用大概是？手术费初步大概30万左右，后续的维护和治疗费用也不低啊。医生，这个的成功几率有多少啊？那要看病人手术以后是否出现排异反应，一关关得过，最关键的一关是找到匹配的肝源，没有肝源，一切都是空谈。我看看怎么了？走吧，你妈会没事的啊。走吧。
您再多放几回。我爱你。我爱你。你们有没有发现，因为周乔跟他妈说了什么，所以乔丽的情绪才变得特别的激动。所以我觉得应该没那么简单。你帮我们再重新放一遍。行，继续看。谢谢。没事儿。再倒一遍。我爱，我爱，我爱，我爱你。我害了你，我害了你。麻烦您再往前倒一遍。我害了你，很有可能是这句话呀。他这句话一定牵涉到了案件的真相。根据我的办案经验，这个周龙很有可能是周乔推倒的，乔丽可能在替周乔顶罪。乔丽在最新笔录中改口说，案发时周乔在家。那天乔丽看见我跟周乔在一起，所以我觉得她应该是害怕周乔为了保护她，把实情已经告诉我们了。我又仔细研究了乔丽跟周乔几份笔录，还有讯问过程的回放。周乔很紧张，但是乔丽很淡定。他把整个事发的过程的逻辑说得非常清晰，但是林记说过他是晕血的，是不是很奇怪？那就说明很有可能在案发现场有一件事情对于乔丽的刺激已经大过于血对她的刺激。现在他们两个人都承认当时自己在家，但是都说人是自己推的。反正周龙是已经开不了口了，现在他们俩又都说周龙是自己推的。马上联系余队吧，做一下模拟侦查的实验。对周龙致命一推的人到底是谁？周龙被推的这一下，是不是他在对乔丽施暴的过程中？这一点是至关重要的。看看苏大妈妈发给我的。自媒体吃瓜吃出官司，被法院判决构成侵害名誉权。法院判决被告发布道歉信，并支付原告精神损害赔偿金10万元。就应该好好惩罚他们。在苏达这场悲剧里，这些不良的媒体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是啊，当初发表雷主任和江小杰谈话监控的网站就在国外，转载那篇文章的网站和营销号也都被处罚了。惩罚是有用的，就像雷主任被围堵的新闻就没有被恶意报道。新闻可以自由，但是不能没有边界。走吧，我们去找余队。我们通过5次侦查实验，排除了当时生病的乔丽推倒周龙的可能性。我们又通过7次侦查实验，判定当时实施这一行为的人就是周乔。周乔的几次笔录内容和侦查实验基本吻合，乔丽的最新笔录内容也和侦查实验基本吻合。现在呢，周乔成了周龙死亡案的重要嫌疑人，按照法定程序，应该立刻拘留的。余队，周乔还未成年，他的动机主要是为了保护长期被家暴的母亲乔丽，而且现在我们已经排除他主观故意致死周龙的可能性，所以我们给的意见是取保候审。行吧，未成年的案子嘛，我们尊重你们的意见。那我去协调办理相关手续。好。老杜，你在余队那边先忙着，反正周乔这边呢，现在就是这么个情况。主任，怎么就给周乔取保候审了呢？是周龙这个人是不怎么样，
但是他是周乔的亲爹呀，这么大的事情，我认为你们还是慎重考虑考虑吧。周乔的动机其实就是为了保护长期受家暴的乔丽，其实还是原生家庭的原因。我不同意这个说法，我不是说你啊，小柳，我是针对这个事情。现在很多人都把自己犯的错误归结到原生家庭身上，那你说怎么着？父母生了他，养了他，还管出错来了？姐，你先别着急。我没着急，你就拿我来说吧，我是从大山里出来的，从小爸爸走得早，我妈一个人拉扯着3个孩子，就吃糠咽菜，连拉带拽的把我们养活了。按理说，我这个原生家庭条件不怎么样啊，但是我们3个人仍然很努力。我虽然没什么成就吧，但是我们活的还是踏踏实实的呀。反正我认为，周乔他犯的错不能都归结在他的父母身上吧？周乔本身是有错的，这之前他参与诈骗被附条件不起诉，可是后来又在管教期间他又犯了错。你说现在，不管他是不是故意的，我认为他就不能够再给他放宽对他的教育和管束。这是我的个人看法啊，仅供参考。我忙我的去了。陈姐，陈建，杨大姐这是怎么了？怎么发这么大的火啊？不知道啊，平时杨姐都乐呵呵的，不知道今天怎么了。唉，别看她平时乐乐呵呵的，其实这个人挺苦的。你们正好有时间，我说说她的事儿，好不好？杨大姐啊，她儿子以前和周乔一样，也是问题少年，因为他们2口子都太忙了，疏忽了对儿子的管教，直到有一天警察找上门来以后，才知道出了问题。他们家曹老师啊是在教育局上班，他居然偷了他办公室的钥匙，在电脑上盗取模拟考试的答卷，在网上卖，被人抓着了。其实按照他的成绩啊，考大学是完全可以保送的，可是就是因为这事儿，被学校开除了。我们当时就问了，说是你这么做是为什么呀？其实啊，就是为了玩游戏。后来他就埋怨他父母为什么不找关系保住他的学籍。可是杨大姐的意思就是说，你孩子犯了错误，就应该承担自己的责任。母子2个人就这么杠上了，一杠就是8、9年，谁都不服软。那么曹老师呢，也是因为这事儿丢了工作，承受不了这个打击，中风了。从那以后啊，杨大姐就一个人，又要照顾曹老师，又要照顾年迈的婆婆，一晃这么多年，硬是自己挺过来了。其实我跟你们说这个，就是因为我们是搞卫健工作的嘛，这是一个很好的案例，我们可以借鉴。没想到杨大姐名字里边带了个田字，生活这么苦。是啊。哎，大姐，跟您商量一下，您那边要是忙完了，能不能陪着周乔去探望一下他妈妈？主要我们几个都没时间。好，您辛苦。哎呀，我觉得大姐心里边有结儿啊，咱给她帮她解开了嘛。我不知道这个周乔行不行，但我想试试。今天本来不是我来陪你的，他们手头上都忙，走不开。他妈什么时候能醒过来？你妈妈肯定会没事的。你是个男孩子，要学会坚强。来，吃了。不饿，你吃吧。我在单位已经吃过了，快趁热吃了来。我真的吃不下了，谢谢。这挺好吃的，我儿子小时候就最喜欢吃这个了。你要是不饿，大会儿饿了再吃，你先拿着。谢谢阿姨。
我儿子小时候喜欢吃这个，给他买了，他高兴的不得了，就吃一半就不吃了。哎，什么好东西都吃不完。觉得他应该不是吃不完，是舍不得吃完，留给您吃。以前我妈经常给我买好吃的，我每次都假装吃不完。我想立刻长到18岁，那样我就可以把我的肝给我妈了。谢谢。主任，哎，回来了。哎，乔丽怎么样？啊，他恢复的不错，挺好的。哦，主任，哎，跟你聊两句啊。好啊。起初你让我去陪周乔，我其实挺抵触的。但是后来换位思考，觉得这个孩子还是挺可怜的。是。爸爸刚没，妈妈又病危。关键是他太聪明了，这个聪明吧，用在正道上或者邪道上都了不得。咱们是应该拉他一把。最重要的是，他符合取保候审的条件，你们给他办取保候审是对的。但是，您说那句话也对，说对他的教育管束绝不能放松。这个我已经跟那个于老师联系好了。就是对于他的心理疏导，从之前的1周1次改为1周2次，我全程陪同。太好了，那您辛苦了。怎么了？我就是还在想个事儿啊。您说。你说周乔现在，他妈妈是他唯一的亲人，我们即便是帮他筹齐了款做手术，但是肝源找不到，那不是还是救不了他吗？人多力量大，我们一起帮忙嘛。肝源确实不容易。这个 GMA 的统计表您看一下。孙总，周乔想预支10万给他妈治病，你去找他聊聊。行。哥，这是咱们电竞公司的统计表。来了。哎，李主任，于队那边最近很忙，没时间照顾他，我就把他带来了。他主动要求说要来你这儿住，我一想我们那几个女的确实也不太方便，就你这儿最安全。来吧。行，那我走了啊，好好的。进来。走。别拘束啊，我这地方不大，就当自己家了。但是就一条，别乱翻我东西。缺什么呢？随时告诉我。当然我知道你现在最着急的、最缺的就是肝源和钱啊，急也没用，我们已经在想办法了。但是你不用说了，李叔叔，我知道你们都在尽力想办法，我也希望我妈妈可以度过这个难关。
那医生都已经告诉我了，找到匹配肝源的几率是很低的，这是事实。能这么想的好啊。哟，你怎么弄亮了？你之前走线都不合理。然后有根线卡断了，我给接上了，然后把这根线从车棚盖子底下给它穿过去，外表看不出来，也免得心一碰呢。哦，聪明的啊！喂，东西我拿到了，你在哪儿？我去找你。你前方的胡同里20米有一辆面包车，上车。你谁啊？为什么要上车？少废话，我要验下货。行，那钱。东西呢？钱呢？先把东西给我。我包里。今天与大家分享的内容是自闭症儿童家庭训练，互相强化你干什么？不是我要的东西。你就让我把这东西拿过来，也没让我看里头装。玩我是吧？啊！东西在哪儿？
喂，雷叔叔，你怎么自己跑出去了？快给我定位，我拉你去医院。雷叔叔，雷主任去见医生了，马上回来。这个手术的风险是不是很大？我怕万一我……不会的，别吓自己了。这个病区有很多患者在等肝源，你妈妈能匹配到合适的肝源真的很不容易，你应该为她感到开心才是。妈，你一定会没事的，你别紧张。妈，我等你。吃点东西垫一下。好嘞，辛苦了啊。子瑜姐，吃点面包垫一下。来，手术开始多长时间了？来，你也吃点。医生说这情况比较复杂，可能估计6、7个小时吧。医生都跟我说了，是雷叔叔把那个费用给付清的，然后还找到了肝源。那个肝源，确实是我找我同学在北京找的，还真就配上了。但是钱不是我个人掏的。刚才那个医生不是说费用是你付的？情况是这样的，雷叔叔帮忙联系了省城的一家公益医疗基金，然后杨阿姨联系了民政局和社区，还有你妈妈的医疗保险，凑在一起，把这个手术费凑齐的。小朋友，小朋友，住下。病人需要休息。爸，放心吧，手术很成功。谢谢啊。放心，没事的，没事的。不难过啊，医生说了，手术很成功。要不要坐一下？好了。对不起，雷叔叔，我偷了你一样东西，很重要的东西。